异地恋的女朋友说，感觉坚持不下去了，怎么回复？哎呦，这个事儿还是要慎重哦。那这个事儿有问题了，要跟你提分手了啊。说让你受委屈了，我们找个时间聚一聚吧，我很想你。哦，这个要慎重，要慎重。为什么呢？就是要看两种情况。就一种呢，他说这个事情，他是说我真的在考虑说要跟你真的分手，他前面先打一前站，对吧？给你做一个心理的铺垫。啊，以防你一下子告诉你接受不了。那么如果是这种情况下呢，你说我很想你，我们找个时间聚一聚吧，你反而会给他大的压力，啊，就这个事情就不推荐了。但是有另外一种情况，我们要去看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你前期啊，可能就是说没有怎么关心他，也没有情感互动，让他觉得我跟你谈恋爱就像谈了一个假的恋爱，对吧？你也没有，你对他比较冷淡或者怎么样，就有些哥们儿他会觉得说，我就要。假装那种很冷淡的，在高傲，对吧？那女生才喜欢我，有就是错误的一个判心。那么有时候女生说我坚持不下去了，对吧？你这个谈恋爱，你根本就不像个男朋友一样，你感觉不爱我，对吧？如果是这种情况的，那你这么说让你受委屈了，我们找个时间聚一聚，对吧？我很想你，这是可以的。啊，这是可以的，没问题。但如果是前面这种是不可以，所以我们在里面要做个判断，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对吧？是真性分手还是假性的一个分手的一个前站啊？如果是真性分手，你这话是不行的啊，反而给他更大的压力，因为你如果是真性分手的情况下，很有可能他坚持下不去的原因就是说你前面给他很多的压力了，对吧？你什么事情都问他要，哎呀，你不停的关注我，你要跟我秒回，你天天的你要像一个怎么样的，像一个照顾我的情绪等等，对吧？我们需求感很大，他坚持不下去了，对吧？然后你说，哎，我很想你，咱们聚一聚吧。更坚持不下去了，对吧？这就是错了。但是如果另外一种就是不一样，好不好？那这个你去看一下，有一个真性分手和假性分手的一个测试，对吧？我们在挽回他课程里面有，好吧？应该去复习一下。如果你没有挽回他课程的话呢，我们在这个微信公众号上也有一个免费的版本，你去看，好吧？你可以在这个微信上面搜索公众号陈真，成功的陈，真假真俩字，我的名字，关注微信公众号陈真之后呢，编辑回复真假俩字就能看到篇文章。第7城市说，虽然我很希望你可以再坚持一下，但是我也能明白你应该已经难过了一段时间了，我尊重你的选择。哎，刚才我们讲真性分手、假性分手，你已经确定他是真性分手，而且你已经基本上确定，就是说这姑娘真的就是在跟你打前站，她真的下一步就要提分手了。你这么预先去讲，非常好，非常好啊，这就是对了，好不好啊？但如果是假性分手，你这么说那就更糟了，对吧？他觉得你本来就不爱我，我靠，我根本一说你觉得你就是跟我分手，我靠，哎呀，我靠，你真不爱我，对不对？那就完蛋了啊！所以前面那个真性分手、假性分手，我们一定要判断清楚，我们再来选择这个，因为这两条路线是完全不一样的，你发现吗？啊，鸠摩罗七说，你这名字很有文化啊，鸠摩罗什、鸠摩罗七啊，给你一个抱抱，周末去找你啊。OK， 对吧？这个也可以，但这可以，我们还是要把那个真的还是假的分清楚。如果是假性分手，你这个答案非常好啊，给你个抱抱，对吧？我周末去找你，或者你后面再补充一下，这2天没有理你，这2天我肯定冷淡你了，对吧？不好意思，我在忙工作，我在忙一个什么事情，对不起，我心里其实一直想到你的，对吧？那就可以把它挽回回来，没有问题，好吧？但是如果是一个真性分手，你前面需求感已经很强的情况下，你根本就是没用了，对吧？所以还是一样的啊。It's about love 说，宝宝，我知道你很痛苦很难受，周末我去陪你几天吧，请你相信我一定会一直努力走到你的城市你身边去。OK， 那你这个回答也是的，对吧？要分清好是真的还是假性分手。然后你真性分手还假性分手里面呢，之前他坚持不下去了，就是因为什么异地，然后呢也是一直跟你说你没法来，我看不见你摸不着你，对吧？如果他一直在抱怨这个事情，那么你这个回答就非常好，没有问题，对吧？是一种鼓励的性质，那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是像我们刚才讲的是一种，就是你之前这个已经天天要去找他了，需求感超级多，这那就完全不是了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关键的一点要先分清楚真和假。那么同时我再给你一个，因为你毕竟是异地恋，有时候异地恋的维持是确实要注意几个事项，对吧？啊，不能过，也不能太少，太少确实也不行啊。所以这个点上，我们之前篇文章上详细讲过，对吧？异地恋的注意事项，怎么去维护长久的吸引，在异地恋上怎么去维护？那你可以在微信上方编辑回复"异地恋"3个字，就能看到一篇文章啊。异地恋怎么维护？你可以再去看一下。下载迷上我 APP， 复制粘贴女生说的话，立刻告诉你下一句该怎么回，免费的。